孩子已经没有了，你的生活目标已经没有了。你说什么呢？你别不想听，这是事实。我知道你为了保住这个孩子，没有接受宫颈癌的治疗。谁劝你，你都不听。可是结果呢？一心想保的没有保住。我知道，你接受不了失去孩子的打击，你怨恨自己没有能保住他。每当你看到别人的孩子，你都对自己的怨恨多一些。你恨你自己，你恨杨俊波。够了！可是你明明知道，这根本就不是杨俊波的错啊！可是你还是不敢见他，因为你只要见到他，你就会脑补他从你肚子里取出孩子的场景。你接受不了这样子的场景，你也无法将它抹去，所以你只好自残。你用身体的痛来盖过心里的痛。不是，出来就好多了。杨医生，和田妈妈，他们都跟我说您特别厉害，是从大医院来的。我求求您，求求您帮帮我好吗？哎，别这样，别这样。怎么了？我不是个称职的妈妈，是我害了他。我们家和田今年16岁了。16岁了，看上去也才12、13岁吧？是啊，他从小身体就不好，个头也小，上学也晚，直到上个礼拜他才第一次来月经。一般来说，女孩子的出经应该是在12岁到16岁之间。以她的个头、体型，还有月经初潮来看，性发育比较迟缓，怎么没有尽早带来医院检查呢？要知道是这样的话，打死我也不能离开他呀。你们没有住在一起啊？和田3岁的时候，他爸爸就出去打工了，家里就留下我一个人照顾老的小的。唉，这1年下来，他也回不来几次。时间长了，我这心里也就空了一块。后来我跟镇子上的一个做饲料生意的男的好了，他爸爸就跟我离婚了。我们离婚那年，甜甜才13岁，他也不让我去见甜甜，可是他自己也不在家，可怜我们家甜甜，这么早就成了没爹没妈的孩子了。这年纪的孩子，真的最需要父母在身边陪伴，尤其是妈妈。甜甜一直跟着他爷爷住，他爷爷也没教过他这些啊，自己也懵懵懂懂的。直到上个礼拜，他偷偷给我打电话，说他下身流血，我知道肯定是月经来了，然后告诉他怎么做，他自己还是害怕呀，我就给了他一个地址，让他来找我。再后来，可是后来经过一个工地的时候，就被工地上的人来，我真恨，都怪我！你说我当时就是应该去找他呀，就算让他爷爷给我踢出门，我也不能让他自己来找我呀。出了这种事，怎么办？你们当时报警了没有？哪敢啊！这么丢人的事儿，
况且他爷爷还有爸爸也不同意呀。不管怎么样，这事儿还是报警吧。罗医生，和田的状况怎么样？没什么事儿，开了点药就走了。开了点药你就让他走了？我说你怎么对他那么上心啊？你给我看看你的检查报告。我们这里没有电子病历。那你都对他做了哪些检查？小姑娘第一次来月经，量有点多，快10天了还没完，说肚子也痛，我就给她开了点止痛药。你把他电话给我，我让他重新回来做检查。我说你这人怎么这样啊？人家自己不乐意检查，揽那么多事儿干嘛？把电话给我。我说把电话给我。刀口10公分，这是我和我的孩子之间最残酷的告别。我不知道要用多长的时间才能跨越这10公分，即使它会慢慢的磨平、淡化，但此生的最痛一定是从这10公分蔓延。对不起，孩子，我只能用这样的方式与你相处。我要忙忙碌碌的生活中淡忘你的伤痛。我要在新生命的迎接中，去完成对你的救赎。叶医生，今天是6月7号，我重生的日子。我不要再当一个哭泣妈妈，生命的意义在于领悟。你的离开让我更加懂得珍惜生命的可贵。宝贝，妈妈爱你，你永远是我的孩子。杨医生，和田妈妈，快带我去你家，我们要让和田重新回来做检查。好。甜甜，过来吃饭吧。我不吃，肚子疼。又不吃饭，这闹到哪一天呢？何先生，你怎么找到我家的？我带他来的。是你带他来的？你……哎，何先生，你先不要激动，你女儿的事千万不能掉以轻心，我们一定要好好检查，不能落下什么病。这女人，我撕了你！哎，干什么呀？何先生，你先不要那么激动，贵，先冷静，这是为了你女儿好。别打了！这才是生活原本的样子。真正生活中的英雄，是当你知道生活不易之后，仍然坚信未来的美好，仍然在疲惫之后还有英雄的梦想。正是因为生活中的苦，我们才能尝到那些不容易得到的甜。谢谢你，我现在感觉好多了。你说的对，我们还是要一步一个脚印的把生活过好才对。记住，不开心的时候就想想这些自己经历过的苦难，
不要对不起自己经历过的这些东西。我会如你所说，斗志昂扬，迎接那些未知的未来。相信生活，它不会一直辜负你的。只要心怀希望，幸福就一定会降临的。咬牙切齿地热爱生活吧。请进。陶水，叶子，我已经准备好了，给我安排工作吧。你怎么就出院不多休息2天啊？你难道愿意看我继续抑郁下去吗？哦不，可是你我没事，早点工作对我会有帮助。看你休息的不错啊。不过叶子，倒不如搬回家住吧。这个好像不属于你安排的范畴。我就是想好好的照顾你嘛。我先去工作了。跟踪我啊？拜托，你照照镜子，你值得我花2块钱地铁票啊？跟踪到这儿吗？那你来这干嘛呀？要你管？我来体验生活。你来这儿体验生活？你是干嘛的？我搞戏剧表演的，我们要拍一部妇产科的电影。我来体验生活的。你是演员啊？你是明星？我就觉得你长得有点像哪个韩国明星。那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哎呀，小朋友，摔疼了吧？不对，这小朋友有问题。怎么了？有什么问题？小朋友，等等姐姐。你才有问题。哎呀，对不起啊，你自己剪一下。万医生好。哎，你们好。我说，你一新生儿科的大夫，老跑我们妇产科干嘛呀？祝贺你满血复活。谢啦。你干嘛呢？这也是非洲学来的。帅不帅？挺帅的，像只大河马。人家叶子有陶腾，还有一个放不下的杨俊波，个个都是劲敌。你呀，没戏。不觉得？你没看到叶子刚才收了我的花吗？那回眸一笑，哇，嘴。你醒醒吧你，这才是问题所在呢。什么问题啊？就说明人家根本就没把你当男人呗。啊？讲得好听点呢，是闺蜜、男闺蜜，其实也就是那种永远都没有机会晋升的，懂不？不懂，也不想懂。看妇科，你去看看。不对吧？干什么呀你？哎，你为什么不带他去检查一下？你有病吧？这么小的孩子，你让我带他看妇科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？怎么了？吵什么呢？这是？我是妇产科医生，我是为了你女儿好，你相信我好吗？谁啊？妇产科医生肯定是骗子，快去。
哎，你给我评评理啊！我跟孩子来医院看我妹妹，不知道哪钻出这么个250，非说我女儿有病，让我带她看妇科。这么小的孩子让看妇科，你说你是不是有病啊？请你相信我，我真的没有恶意，我是为了闺女好。好好，我不跟你说，这么小的孩子怎么可能有问题啊？谁呀？陶主任来，陶主任。你好，我是妇产科副主任陶腾，有什么去我办公室说吧。好，请。陶主任，还有你啊，必须跟我说清楚。疼吗？杨医生，你可得救救他呀！不是经期出血，可能是会阴部被撕裂。你胡说什么呀？撕裂严重的话，需要马上手术。如果造成大量出血，就危险了。走，走，甜甜。疯了！干什么呀？还嫌不够丢脸？闹到医院去都会知道。你看看甜甜都成什么样了？那也比让别人指指点点、戳脊梁骨要强。我们老何家有你一个丢脸就够了。你就知道丢脸！当初要不是你把我赶出去，甜甜会出这种事儿吗？你这个疯女人，看我不打死你！哎，现在不是打架的时候。你如果不希望你女儿死，就赶紧把她送到医院去。别吓唬我，不就流点血吗？死不了。你是医生还是我是医生？来。我这老脸可往哪儿？爸，您没事吧？哥呀！简直就是莫名其妙！你不是说你是妇产科医生吗？这里有人认识你吗？我看你是骗子吧？我还没来得及报道呢。陶主任，我是苏苏。我不管你是谁，反正今天必须道歉。小朋友，苗苗，姐姐对不起你，是姐姐弄错了。苗苗没有病，苗苗身体可健康了，是姐姐对不起你啊。没那么简单，你还必须赔偿我们精神损失。精神损失？怎么赔啊3万。3万？行。给我3天时间。好，这可是你说的，3天就3天。苗，我们走。第一天来报道，就给我惹这么大的麻烦，够可以的。陶主任，我也是今天来报道的，我叫王敖峰，是妇产科的护士。哎，你不是演员啊？你是男护士啊？哎，3条腿的蛤蟆我可是见过，妇产科的男护士我可是头一次见啊。护士长，带你的人去登记。好，跟我来吧，我带你熟悉环境。好。等一下，以后来上班，别穿一身菊花来，影响不好，是吧？走，我带你领工作服。笑什么？轮到你了。你这一开口就答应人家，你家很有钱是吗？我家里没钱，但3天以后，我一定能给他一个心悦诚服的答复。如果我做不到，陶主任，那个报道书你可以撕了。哎，这小姑娘挺有个性啊。来了个不怕死的。拿人牙做赌注，我倒是想看看，你怎么给人家一个说法。我需要一个妇科医生，还有一个儿科医生。我是妇产科医生叶子，我愿意配合你。您就是叶医生啊，我特别喜欢您。我是儿科医生万源，我愿意和叶子一起配合你。太好了，太谢谢你们了，谢谢，太感谢了。哎，叶医生。
好好休息几天，你很快就好了，好了就可以再上学了。何妈妈，你出来一下。杨医生，不会还有什么问题吧？手术很成功，但等伤口愈合好的时候，还希望带到医院来再做一下图片检查。还要检查？因为经期的时候抵抗力会减弱，不知道对方有没有什么病。如果感染的话，你是说性病？你干什么啊？杨医生，杨医生，你没事吧？我让你糟蹋我女儿！你能不能讲点理啊？杨医生，对不起。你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把我女儿放下！把女儿放下！给我滚开！放下她！我告诉你，如果今天你不把女儿放下的话，回去我就把家全烧了，大不了一起死。你敢？你看我敢不敢？爸爸，爸爸，你跟我说过的话我都记得，可是我谁也没有告诉你。你可不可以不要再跟妈妈吵架了？只要妈妈一回来，我以后再也不会一个人出去玩了。看在孩子的份上，我对你刚才的鲁莽行为就不追究了。慢点，慢点。我抱起苗苗的时候，就感觉到她胸部有凸起，这完全不是这个年龄该有的身体状况。如果没猜错的话，苗苗应该是性早熟。你刚才当着苗苗妈的面，你怎么不说啊？亏你还是个老医生呢。苏苏这么做呢，是为了保护苗苗，不希望苗苗知道自己得病，所以才撒的谎。是吗？你自己没长嘴巴吗？你干嘛让别人替你回答啊？叶医生说的就是我想说的。你就把别人那么抱了一下，怎么就轻易的下了结论呢？所以呀，我才来找你们帮忙，想找到苗苗，查个究竟啊。就算你的猜测是正确的，苗苗妈也不会同意苗苗去接受检查的。万医生，我是来找你帮忙的。你都不能说服我，你怎么给别人一个心悦诚服的答复啊？我本来以为仁雅医院的医生都是好人呢，没想到既不仁也不雅。我看你应该叫做玛丽苏，这样所有的人都能跟着你仁，跟着你雅。哎，叶医生，你怎么走了？叶子，哎，话还没说完呢。你好，先生您好，请问你有什么需要吗？到美容院当然是做美容了。哦，不好意思，我们这儿只接待女宾。我刚好用的都是女性产品。怪不得您这么白。哪里？我去了趟非洲，已经黑了很多了。不过我想要尽快的白回来，花多少钱都无所谓 ，I don't care。那您稍等一下，我去叫我们老板。OK。这当医生还真是高危啊！这一拳再重点，杨医生，你可怕是要破相了。破相算什么呀？我还挨过刀子呢。真的啊？看样子我得提前学一下跆拳道了。请您喝杯茶，稍等一下。谢谢。你好。哇，好漂亮哎！身材、皮肤、气质，太棒了！哇，谢谢。哎，我可以像你这样吗？啊，我们美容顾问刚才说了，您是想到我们这儿做美容是吗？我本来就是来看看的，不过看到你之后，我
下定了这个决心。可是我们这里从来没有接待过男宾的。你看，我的皮肤应该比很多女孩子都要好吧？那倒是。其实我知道，我在你们这儿呢是有一些不方便啊。过来说，我呢就是想请你当我的美容顾问，多给我推荐一些美容产品，咱们俩就像好朋友一样交流交流这种美容心得。你应该还是单身吧？我女儿都6岁了。不可能，你一看就是少女啊！你骗我的。苗苗，你过来一下。你看，我没骗你吧？哇，真的哎！其实你以后可以叫我 Mary。好 ，Mary。好了，苗苗，那我们去写作业好不好？哎，你刚说你孩子几岁来着？6岁啊。6岁？6岁就这么高了？哎，以后将来绝对是一大美女。高嘛，他爸个子不高，所以我就担心他以后长不高，经常给他吃营养品。其实你可以去医院帮他测骨龄啊，测骨龄就知道他将来会多高了。骨龄可以测？当然了，医院现在什么都可以测。你看我这样，其实不瞒你说，那个我其实去医院测过的，他们说我好像是什么雌激素偏多啊，都怪我妈，从小跟我吃那些乱七八糟的营养品。哎呀，这个也不能怪你妈妈，她其实都是为你好嘛。可是你看我成这样了呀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医生还说我都算好的呢，真的。现在好多小朋友吃了好多营养品之后，都性早熟，知道吗？哎，那性早熟的小朋友，那女孩不到8岁都长秘密了。性早熟啊，特别吓人。你别看那些小孩子一个一个都小时候个儿特别高，可是以后都超不过1.5米，真的。还好我不是性早熟。医生，检验报告出来了。你怀孕了？不可能，我昨天还来例假的。你确定吗？应该是吧，只是不多，今天就没了。以前这样吗？我例假一直都特别不稳定，但是像这次这种情况，反正不多。有可能是先兆流产。流产？也可能是别的，我们先来安排一下 B 超。不用了，谢谢。哎，你先别走，前2个月不注意很容易流产的。苗苗告诉阿姨身高多少？1.3米。1.3米，体重呢？点冰冰呢？没关系啊。他平时根本看不出来有什么事情。没关系，我就是给他做一些检查，然后我们来确认一下。通过检查，现在可以断定苗苗确实是属于性早熟。不可能吧？你看，她的骨龄要比实际的年龄大2岁，而且乳房开始发育。我们通过对她生殖器官的检查，也断定了这个结果。性早熟会影响身高，对心理也会造成一定的障碍。哎呀，她才6岁啊，这可怎么办？不用太着急，性早熟发现的早，并且找到原因的话，是可以通过药物来治疗的。说可以治疗的。你呀，真得好好谢谢一下苏苏，要不是她当时抱了苗苗一下，察觉到不对，再往后拖，对苗苗可真的不利了。而且，她为了照顾苗苗的情绪，宁愿被你误会，也没有当着苗苗的面说出来。真不好意思啊，你看你还真是个做医生的料呢。真的？那精神赔偿？哎呀，什么赔偿不赔偿的，要赔偿也是我该赔偿你。你看，害得你差点失业呢。没事儿，有你这句话，我心里比什么都高兴。其实，我们也欺骗了你。啊？
嗨，哎，Mary，万源。哎呀，你也是这的医生啊？怪不得上次看你好眼熟的。你那个美容还做不做了？我送你贵宾卡。其实像我这种天生丽质的也就没有必要了吧？哎，不过你可以送给这位玛丽苏小姐。不知道的人还应该以为她是从山顶洞人穿越过来的吧 ？Mary， 你说我就这么发出去，这粉丝量会不会暴涨呢？对我好点儿。你也太狠毒了吧！可算有人收拾你。谢谢。你说我会不会是性早熟啊？自己嘀咕啥呢？猪八戒照镜子，要是不会36遍，怎么着也照不出个嫦娥来。杨晨曦，嘴能不能不要这么损？我只是在看我自己的身材而已。我就纳闷了，为什么有的人就这么瘦，有的人就这么胖？哎，你说我会不会是那种？会不会啊？你就是，你看你啊，胸那么大，一看就是性早熟，激素分泌过多，胸上长痘痘就往身上长。你别吓唬我，那个小女孩就是因为长期在美容院环境下长大，所以她就……这就对了。你从小就是个吃货，在吃货的环境影响下，可能会变成胖子的呀，这是有科学依据的啊！哎，行了，你别调侃我了。你不觉得那女孩很可怜吗？如果不是发现的早，要是同学朋友都笑话她的话，多尴尬呀！说的也是啊，你说这孩子吧，自尊心最强，要是他发现自己跟别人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，指不定会做出什么事儿来。这性早熟啊，其实对孩子的心理健康影响是最大的。你别孩子了，我也心理有问题了。我比较胖，我心理也不健康了。我现在胖的满脑子都是空空的。脑袋空空不要紧啊，不要进水就行了。身上胖也没事儿啊，不要白长了一身肉。努力，还是有机会支援菜市场的肉摊建设。加油！哎，来，吃薯片。杨晨曦，我就知道你没安好心，请我吃薯片就是为了说我，倔强。哎，这胖子，不吃算了，我自己吃。好痛！知道痛才来找我。昨天让你别走。医生，严重吗？应该流掉了吧？不是流产，是宫外孕。啊？现在必须马上手术。明天行不行？你看你这样还能撑到明天吗？你的腹腔内有大量的血液，如果输卵管妊娠破裂会非常的危险。这里没有设备，我去联系一下，帮你转院到仁阳。通知你的家属。小季，通知护士，这里有病人需要打通静脉通道。是宫外孕，很有可能会造成输卵管妊娠破裂。好，那我这里马上安排一下。徐主任，谢谢。挺合身的，是吧？衣服合身不代表什么，不要以为你抓到了一个性早熟的病例就立了什么大功。记住，要成为一个真正的医生，没这么容易。放心吧，我会努力的。我苏苏以水代茶，先表心意。叶医生，有时间就多教教我吧。这水我喝了，正牌老师在这里。怎么了？不满意吗？没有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别再出岔子。哦。
陶主任业务能力很强的，你多学着点吧。我知道他这么做是为什么。什么为什么？他是怕累着你，所以让我跟他。好好学医，别学八卦。被我说中了。廖，不会又跑了？廖小西，廖小西，快去叫救护车，我帮他打通静脉通道。来，护士帮忙！廖小西，来，1、2、3，来，慢一点，来。什么情况？我也不清楚，徐主任交代的。快，小心点，小心点。病人什么情况？病人情况危急，需要马上手术。我就习惯每个选择到来。会考虑你如何看待。原来你从不怀疑，总是坚定不开，认准我是你的最爱。大事小事都要精心安排。下雨有伞，从无意外。这个病历到时候你要找大家讨论一下，待会儿你找家属来签字。叶医生，丽丽，你去哪儿呀？马上就要手术了。对不起，叶子，我不该出现在你面前。虽然我是那么的想见你。你到底在怕什么？这个人并没有错，你不该这样，叶子。重新穿上白大褂的你依然充满自信，这才是你本该的模样。打起精神来，你得配得上你身上的白大褂。不签，你不签，你就看你老婆死吗？行。你不签，她真的会死。我是你老婆的主刀医生，她现在情况很危急，再耽误的话，真的会有生命危险。这女人是死是活都跟我没关系了。我不知道你们发生过什么，但我想告诉你，如果一个人没了，不管你拿什么换，都填补不了心里那份空缺的。你要就这么走了，你会后悔一辈子的。叶医生，不行了，病人可能输卵管破裂，失血性休克。孟医生，哎，怎么了？签字，你搞定他，让他签字。不是什么情况啊？刘小平带回来的病人，你问他去。杨医生，我女儿的检验报告出来了，您看看，到底有什么事儿啊？到底什么病啊？你好好看看，哪个？我真的记不起来了，好好看一下。哎，这些都是那工地上的，你再好好看看，是哪个？我真的记不起来了。你想想，那个人是高啊、矮啊，胖还是瘦啊，
好像有点瘦。你拿着这几个，来，拿着这个，还有这个，看一看，还有这个，再看看这几个。你看你爸干什么呀？看照片，拿着。他眼睛长什么样啊？大的、小的，是不是双眼皮啊？看这儿啊，你看那个。我不要找，我不要找。你干什么呀？你干什么呀？你想让甜甜遭这样的罪是吗？走，走，报警，报警了呀！你走开！别进这！走开！我的舌断了，你们走开！甜甜，甜甜，听妈妈的话好吗？咱们必须得去报警。甜甜，够了！不要报警呀！张开，张开！你不去，我去报警。甜甜才16岁，她是我女儿啊！她这辈子怎么过？那些混蛋，不得好死！这件事情到此为止吧。到此为止。你甘心让甜甜遭这样的罪吗？我怎么可能甘心？如果人真人在这里，我亲手杀了他。可是你知道一去报案的后果吗？甜甜会让人拿去一遍遍询问，一遍遍回忆那些恶心的事情。还有这门真相，所有人都会知道，都会知道甜甜被人糟蹋，然后什么糟蹋都会往她身上泼，什么人都会对她指指点点。你原来这小小年纪，怎么能够承受这些？这才是遭罪，一辈子的罪。甜甜，妈对不起，妈妈对不起，我对不起。